洲的疫情，我们要看的是过去很少提到的尼泊尔。尼泊尔因为印度的疫情蔓延越来越严重，要关注的是珠峰爆发了100人的群染，但是尼泊尔政府不承认，目前还不打算封山。Where are we? Everest Base Camp. Everest Base Camp。母女开心自拍，在海拔5364公尺的珠峰基地营等待天气转晴。5月底以前冲刺攻顶，这一季共408人获准入山，现在经传群体感染。We have at least 100 people minimum positive for COVID in base camp, and then the dark number might be something 150 or 200。人还在尼泊尔加德满都，来自奥地利的登山向导福腾巴赫接受美联社专访。他的团队中有1名外国向导和6名尼泊尔雪巴人被验出新冠阳性，上星期撤退下山。他说基地营内没有任何检测设备，但他亲眼看到生病的人，还听到帐篷内到处都是咳嗽声。I'm very good, thank you。挪威登山客内斯是4月底被撤离下山的第1位新冠确诊者。接受治疗后已经返国，但截至目前为止，尼泊尔政府否认珠峰有群聚感染问题。去年因为疫情封山，损失上看数百万美元。今年4月好不容易重新开放，一名登山客得支付4万美金，约合台币112万元，用来申请入山许可等花费。尼泊尔政府势必不愿失去这只观光金鸡母。尼泊尔正遭遇第2波疫情高峰，救护车与军方每天穿梭街头，到民宅内运出因新冠猝逝的病患。医院外搭建临时等待区，民众只能在外面先靠氧气瓶为生，盼望着已经被挤满的医院内部何时有空间能让自己接受看诊。这家人带着7旬老爷爷来求助，看见这幅景象，干脆打道回府。हाम्रो बिरामीभन्दा धेरै क्रिटिकल बिरामीहरू हुँदो रहेछ धेरै सिरियस बिरामीहरू हुँदो रहेछ त्यो भएर पनि院内一床难求，有的病患只能打地铺。尼泊尔医疗体系已经彻底崩垮，全国目前只有1600张加护病床，600台呼吸器，但单日确诊数平均8000人，以比例计算，每10万名病患只能分到0.7位医师。1个月前，尼泊尔平均单日7人死亡，现在一天近200人病故。火葬场外，为了避免感染，家属一律不得入内，只能在大门外为死者哀悼。今年1月开打的 AZ 疫苗已经全数用光，尼泊尔政府追加订购了200万剂，却因为印度疫情导致产线延宕。目前全国完成疫苗接种的人口还不到2%。The government has appealed for emergency supplies as more than 1 million wait for their second shot. 尼泊尔民间团体已经在网络上发起联署，希望美国政府能将援助国际的6000万剂 AZ 疫苗中分1200万剂给尼泊尔，让目前全国阳性率高达44%的高山王国填补战力，堵住疫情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